欧阳修是北宋著名的文学家、政治家。他幼年生活十分贫寒，四岁时欧阳修的父亲不幸过世，他和母亲郑氏便来到随州生活。弟妹啊，实在不好意思，衙门里薪水有限，你嫂子的脾气你也知道，我实在说不过她，这点钱是我自己攒的，你们拿着先用吧。大哥能收留我们，我已经十分感激了。难得你通情达理，村子西边还有一间没人住的旧屋，你们不如啊就去那边落脚吧。哎呀，真惭愧，我也帮不上什么忙。您做的已经足够了，我会靠自己的力量抚养小修长大。小修，跟叔父道别。叔父再见。乖，再等等，周就快好了。娘，我想上学。孩子，咱们家现在没钱送你去上学。可是我想读书，我想写字。这样吧，不如娘来教你认字。好啊，娘，你教我写什么字啊？娘先教你做人的四个本分：忠、孝、仁、义。无论何时，你都应该把它牢牢记住。嗯。做事时，心中要不偏不倚，中正正直。事为忠，孝字上为老，下为子，就好像父母老了，儿子背着父亲一样，又好比上有老下有小的生活。而孝顺就是承上启下，传承父母的德行与智慧。忠、孝、仁、义。娘，爹怎么什么都没给咱们留下？他不心疼我们吗？谁说你爹什么也没留下？他给你留了一个字。什么字？廉。你爹做官时很廉洁，得到的俸禄虽然不少，可是他常说不要为钱所累，所以就拿钱去救济别人了。因此你父亲死后没有攒下一个钱，没有置下一亩地。可是他高洁的品格是多少金钱也买不到的。娘，怎样才算是廉洁呢？不接受不义之财，不让自己清白的人品受到玷污，这就是廉洁。娘，什么是不义之财？钱财如果不该是你得的，或者是来路不明的，就都是不义之财。嗯，我记住了。娘，先喝点水吧，我一会儿做粥给你喝。孩子，家里还有米吗？娘，您先歇着，我去去就来。小修啊，叔父家里也没有多余的粮食，趁你婶子没发现，赶紧拿着这碗米回去吧。谢谢叔父。喂，你在门外干嘛？鬼鬼祟祟的，跟谁说话呢？哎，吃了这一顿，也不知道要到哪里去找下一顿。我的米！都怪我，这想拿什么回去给娘吃啊？米？丢米的人一定很着急吧？可是这袋米一定是从马车上颠下来的。我还是等丢米的人来吧。您饿了吧？我给您做饭吃。孩子，你这一天都去哪儿了？我去叔父家借米了。你有没有给叔父添麻烦？没有。
叔父给了我好多呢。奇怪，你叔父也不宽裕，怎么会给你这么多？反正叔父就给我了。你的裤子怎么破了？我摔了一跤。孩子，你老实告诉我，这米真是叔父给的？是我捡来的。娘平时怎么教你的？不问自取是为偷，这米到底是哪儿来的？娘，我真的去找叔父借米，可是我路上把米都撒了，谁知在草丛里捡到半袋米，等到天黑可是没人来找米。娘，您还病着呢，先把粥喝了吧。你快把米还回去，我宁可饿死也不要贪财的儿子。小朋友，这么晚了不回家，怎么坐在这里哭啊？我在等人。哦，等什么人呢？我在路边捡到了半袋米，母亲责备我贪财，命我在此等候施主，好把米还给人家。哦，你可知是谁家丢的米吗？并不知，只有一个破了的米袋。哦，这米袋印着我家的标志，真巧，我家今日被车夫遗失的正是这袋米。啊，太好了，老爷，请你跟我回家取一下米吧。不用了，这半袋米就送给你们了。小朋友啊，快回家吧。不行，我娘说了，不还给施主，不许回家。那我陪你回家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欧阳修。娘，我找到米的主人了，是村东的李员外。李员外，对不起，我教子无方，还请恕罪。哎，哎，不要紧，是我先丢了米，不怪小修。区区半袋米而已，您请收下吧。员外宽厚慷慨，但无功不受禄，我们不能收。哦，可你还病着，家中已无米，不如这样，你先收下，等以后病好了再还我。谢李员外救助，但我们不能白白受恩，请让我儿欧阳修先去您家帮工，以抵偿所吃之米。真的不必。我坚持。哦。那这样吧，让他来帮我整理书房吧。谢谢。啊！哇哦！小修，这是我儿子，你们认识一下吧。你好，我叫李尧甫，我叫欧阳修。哎呀，我光顾着看书了，都没有做事。那就明天再来吧。哦。喜欢这本书？这本就送给你了。真的？谢谢。娘，我回来了。今天在员外家做了多少事啊？没做多少。无所事事，书又从何而来？
这是李员外送给我的，还回去。娘，你不尽力赎过去贪人之物，难道忘记了你父亲廉洁的志向？哎，天气转暖了，你把我这件冬衣当了吧，换点钱买纸笔来抄书。娘。正式病愈后，便来李员外家帮工。李员外，谢谢您，这段时间承蒙您的照顾，实在感激不尽。哎，不要客气。小修，这是。李员外，书还给您。没关系，我可以送你。谢谢您，我已经将书抄下了。你们母子二人品格高洁，令人敬佩。小修天资聪颖，我想他当小犬的伴读，不知您意下如何呀？这怎么是好？娘，一则为小犬觅得良友，二则也莫使小修耽误了学业。我们母子无以为报，实在太感激您了。哎，学而时习之，不亦说乎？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？哇，你的字好漂亮啊，怎么练的？就是这样练的。可是为什么不用纸笔，而要用笔草？因我家贫，买不起纸笔，我只能如此教他。难道阿姨是小修的启蒙老师？正是。阿姨原来也是读书人。不如您也教我用笔草写字吧。这孩子，好字。爹，小修用笔草在灰堆里练字呢。这孩子真难得。这样吧，你送他一些纸笔。我怕他不愿收下。我这有些少见的书籍，你请他帮我代抄一下，余下的纸张笔墨就请他留下。是。员外，书已经抄好了，请您过目。小修，这些纸笔你留下用就好，何必再拿回来呢？谢员外好意，但我不能贪图您的恩惠，托奉母亲之命将余下笔墨纸砚全部送还。小修啊，你母亲真是教子有方，你聪慧勤勉，品德高洁，将来必有一番成就，一定不要让你母亲失望哦。是。欧阳修渐渐长大，虽然他的年纪不大，但是拥有才华的名声却早已传播开来。小修啊。我听老师说过，你过目成诵，文笔老练，小小年纪有如成人，咱们欧阳家以后就靠你了。大哥，您来了。小修怎么还坐着？叔父。弟妹，好久不见，近来可好啊？承蒙大哥照顾，日子还好。说来惭愧啊，其实我也没照顾上你们。小修是难得的人才，将来必能光宗耀祖啊。多谢大哥关心，我儿还需勤奋努力才行。大哥您慢走，有空常来坐。好好，不送了。叔父站着，你怎么还坐着？我在读书，再说他从来不曾关心过我们，如今却贵不望见，便宜有常。你尚未显贵，怎么做人便已经开始轻慢了？你这个样子怎么能行呢？我姨母好，请问小修在吗？你来了，他在屋里看书，明天就要赶考了，准备好了吗？我还有几处不明白，想向小修请教。
快请进，小修，李公子来了。姨母，我先告辞了，明早再来接小修上路。怎么这么快就走了？问清楚了吗？嗯，我先走了。你先别看书了，帮我去挑水。哦，是。再去劈柴。柴都劈好了。去锄地。娘，明天我要去赶考了。昨夜你可去休息了？彻夜读书，未曾休息。你可知昨天我叫你做事是因为什么？孩儿勤奋备考，并不知道为什么。小修，马车就在外面，出发了。来了。娘，孩儿去赶考了。哎，去吧。娘，娘，我回来了，孩儿考了第一。哦，太好了。那李公子呢？他这次没考过。他考前可曾向你请教？有。你可曾好好替他解答？孩儿忙于考试。跪下。娘，为何让孩儿跪下？你枉读圣贤书，却不知做人的道理。恭喜欧阳夫人，贵公子高中榜首，实在可喜可贺。哎，小秀，你怎么跪着？我见他妄言失志，命他再次思过。哦，此话怎讲？我亲眼见他怠慢客人，却不以为错。如今真的拖累到李公子的成绩，年纪轻轻便轻狂成这样，以后还如何了得？小犬未能重视，皆因他自己平日顽劣，不怪小秀。您就让小修起来吧。做人的根本道理必须得让他自己想明白，请您不要替他求情。早知您教子严格，如今亲眼所见，令人钦佩。请慢走，请慢走。娘，跪下，想想我最初教你的字，写不好就别进这个家门。娘先教你做人的四个本分：忠孝仁义。无论何时，你都应该把它牢牢记住。是。人就是两个人，就是人与人要互相亲爱。义的上面是只羊，底下是我，像羊一样牺牲的我就是义。廉。娘，怎样才算是廉洁呢？不接受不义之财，不让自己清白的人品受到玷污，这就是廉洁。娘，什么是不义之财？钱财如果是不该你得的，或者来路不明的，就都是不义之财。我记住了。娘，我知道错了，我惹您生气是不孝，对叔父无礼是不仁，怠慢小礼是不义。您教我不能忘记简朴的生活，地位变了也应和过去一样，我应该一直坚持做人的本分。孩子，你父亲有清廉高洁的人品，我这些年来辛苦抚养你长大，就是觉得他这样仁厚的人必定会有一个好的子孙，希望你不要辜负。是，孩儿记住了。回来吧，孩子。娘。在正式严格的教育下，欧阳修清廉高洁的人品不仅成为北宋杰出的文人及政治家，更与韩愈同列唐宋八大家，
母亲严格的教导使他终生受益。